各位下午好，欢迎大家来继续观看 Google Analytics 网站分析。那我接下来呢，我要先跟各位分享一下，就是我们暂时还没有自己网站的相关资料，可是我们应该要把重点是放在分析这一件事，自己的网站自己做分析。因为您可以更弹性的知道说什么需要做分析。举例来说，第一件事，我可能就要先把，例如说开放资料，让我们稍微了解一下有哪些资料其实已经开放出来了，让我们可以很轻松的取得这些资料进行资料分析。那当然，因为我们上课是偏重于跟网站有关系的分析。就好像说，我们这个课程是网站分析，可是下一个课程大数据分析，我会比较希望偏重于在政策来去做一个预测。例如说，我们现在呢，我们先认识一下什么是开放资料，开放资料，而且是跟网站有关系的开放资料。好，所以在这个地方呢，我们当就是进入台北市政府。开放资料，然后接下来呢，在这个地方就可以找到这个 data 点 Taipei。其实各位应该要知道一下，如果说今天我们去新北市，可能就变成 data 点 NTPC。好，然后例如说桃园市，可能就变成 data 点那个桃园。好，到后面点 gov 点 tw，看你要不要去输入。接下来呢，我们到了台北市政府的开放资料平台呢，我们这里面总共有2518笔的资料集，请问这个资料会不会一直陆续的增加？一定会。好，可是我们要分析的资料是偏重于在网站的部分，所以呢，我们就在这个地方输入网站。您看一下哦，在网站里面相关的资料，相关的资料。好，总共找到55笔跟网站有关系的资料，它目前有释放出来，像台北市政府网站整合平台之最新消息，我给各位的资料就是这一个。OK，这也不是我创造出来的，这是网络上既有的资料。首先，第一个就是市政网站整合平台之最新消息。OK，所以在这个地方点下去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看到它这里面有基本的介绍，它是属于公共资讯。也就是说，什么叫开放资料？他会把所有可以释出的资料呢，拿掉一些，例如说民众的直接的资讯。好，第一，他是绝对不能把这些跟民众有关系的资料呈现出来，所以他会拿掉。第二，他会集中放在一个平台上面，让别人可以进行资料的下载。好，再来，这个资料呢，会一直不断的更新。例如说，它更新，你看1月17号，各位应该知道是昨天晚上。那下一次的更新应该就是今天晚上来做更新。好，以此类推，每天都会更新。当然，星期六、星期天可能不做更新，对不对？星期五晚上更新完毕之后，可能就要到星期一的晚上来做更新。那接下来，你除了它会释放出这些资料，你可能还需要知道哦，它里面的一些内容。举例来说，是不是免费的？你应该知道，像有些开放资料，它是要收费的，像健保资料啊，它必须要收费的。那还有就是在这个地方，未来可能台北市
他让民众去下载资料的方式会改成，例如说用 API 的方式。好 ，API 可能未来我们都还必须要了解这是什么。好，那有了这个大致上的了解之后呢，你这边是不是可以看到有一个叫做预览跟下载，还有 API。API 是自动间接的意思。那我们现在我们先来去看这个下载，下载。所以我们点一下下载之后，它是不是就会直接下载到我们的，例如说点选文件，我的最爱下载里面是不是就会多了一个，这边这一个，它还没有下载完毕，还没有下载完毕这个档案。好，所以这就是开放资料下载的方式。好，这是第一你们必须要先了解的。所以在这个地方呢，我们再往上去看，刚刚是不是看到一个市政网站整合平台之最新消息，如何去把这个开放资料下载下来，各位已经会做了，而且我也给你们了，就是我放在范例那个地方。那除了你要了解这件事情以外，你看这边是不是还有跟网站有关系，它有释放一些热门活动。好，跟市政网站有关系的一些常见的 QA， 还有新闻稿，甚至各里长、里办公室相关的资讯的网站连结，或者是那个习务网服务的概况。好，以此类推，我就不一一介绍完毕喽。每个网站应该都有它，就是它释放出来这个开放资料，应该可以从中我们去做一些网络资料的分析。每一项应该都有它需要分析的目的。好，所以等一下我们就要请你来去思考一下，这个内容已经给各位了，您可以分析什么？为什么要分析这些？这就是下午我们必须要先了解的一件事。然后我们才会知道说，哦，我要分析这些东西，我们是不是对于像网站可能是有一个 hit， 就是点击，那请问这个网站它都已经帮你收集哪一天什么单位放什么新闻，对不对？那请问一下你要分析什么。好，这就是一个重点咯。所以请你们一定要想一想，你可以点这个网站稍微去看一件事，就是那个栏位名称，如果你不喜欢看那个栏位那些英文的话，稍微等一下哈，它这边栏位的说明有吗？有没有看到那个栏位说明？哦，对不起，主要栏位说明有看到哦，可是它没有任何的超连结。我的意思是说，它应该要去释放出来那个代号是 OK 的，可是它必须要有对应的那个栏位名称的备注，这样我们在学习的时候才不会有那个瓶颈，或者是我解读资料的时候不会因为我看到一个 S 我不懂那是 S 是什么。好，大概应该你们可以了解我的意思，就是当我今天我在看这个 DEP， 那是因为我知道 Department 这是一个部门，然后 Name 我也知道这个英文是名字，可是如果我不知道这个 ID 就是 Identification， 或者是 Post 我不知道它是贴上，那请问一下你是不是就没办法去解读你拿到的资料？如果你这边还看到不是0就是1，你根本就不知道你要怎么想它到底在讲性别还是在讲那个正负，理解我现在说的意思哦。所以这也是我们必须要，我们公部门在释放资料必须要注意的事情哦，就是你必须要有一个栏位对照。回到刚刚的地方，就是这个地方它应该有啦，可能是连结掉了之类的，就是我们也许可以点它然后再进到什么地方。好，不过我想我还是要请你们下载完毕之后，等一下我会再一次的教你们，然后我就要请你们来去思考我们可以分析什么。好，
所以请你们现在哦去看一下台北市政府的开放资料，应该都可以找到。首先我先把这个 Power BI 先关掉，不储存了。好，因为我这边我也没有下载完，你有看到哦。好，我这边我暂时先不去做这个资料的下载了。好，所以我取消掉刚刚的那个下载。我们接下来就先来观看一下我在这个 Power BI， 因为我们要有一套分析的工具，那这一套分析的工具呢，如果说它是付费，你可能会回去之后你不知道怎么样去就是说你还要申请到采购回来，我跟你讲这绝对不是三个月的事，所以你早就忘光我的教学了，所以我只能找一个就是说第一免费，第二你可能回去比较容易上手，因为你只有三天的学习，我会希望你要学的东西是经由我们这个课程是在教网站分析，只是一个概念，而到时候你可能回去你的单位你可以去分析，比如说工位资料，工位开放资料，你可以分析警政的开放资料，例如说在卫生的部分我们要分析的那个重点跟警政这边所分析的重点绝对不太一样。